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冬天最爽的一件事莫过于泡温泉，泡热水脚，让热水滋润的感觉简直不要太好。要是能在泡脚水里能加上一些艾叶，既健康又温暖。我们都知道艾叶是一种特别常见又便宜的中药，适用于虚寒性出血及腹痛，具有温经止血、散寒止痛的功效。用艾叶泡脚能治疗风寒所致的咳嗽。艾叶泡脚有什么用？中医认为，艾叶味辛、苦，性温，散寒止痛，温经止血，适用于虚寒性出血及腹痛。对于妇女虚寒月经不调、腹痛、崩漏有明显疗效，是一种妇科良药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驱寒，清除体内湿气，温养经络。艾叶具有很强的驱寒作用，泡脚能够有效地促进体内的血液循环，令体内的湿寒之气排出体外。现代人普遍都有寒气、湿气过重的情况，艾叶能够很好地治疗这种情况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去虚火和寒火，患有口腔溃疡、口腔炎、中耳炎、咽喉肿痛等情况，这些都是由于体内虚火旺盛或者寒火顽盛导致的。将艾叶和水一起熬煮之后，摇叶泡脚1会，然后全身除了微汗就可以了。艾叶这样泡脚：将一把艾叶放入前进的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大火烧开之后继续熬煮10分钟左右就可以取出。等水自然放凉到可以泡脚的时候就可以了。艾叶、花椒除脚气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将艾叶草药包和几颗花椒一起煮水后沥出药汁，用温热的药汁泡脚，可以去脚气、除脚臭、去湿疹，改善脚部易出汗的毛病。艾叶、红花改善血液循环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红花一种女性调理气血的常用中药，艾叶和红花煮水泡脚可以消除末梢神经炎，改善血液循环，缓解手脚麻痹的现象。艾叶、生姜治咳止喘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生姜的驱寒治感冒的功效，相信大家都有所了解。艾叶和生姜水泡脚有利于止咳，缓解支气管炎和肺气肿哮喘，改善类风湿等功效，对老年人来说特别有帮助。艾叶这样用：民间素有艾叶治百病的说法，艾叶在人们心中有很高的地位。每年的端午，人们甚至有吃艾叶养生、
用艾叶水洗澡祛湿的传统。农村遍地都是的艾叶，天寒用来泡脚，脚臭、咳嗽都治好了。1. 治咳嗽，艾叶50克，放入1500毫升沸水中，煎15分钟，待水温稍低泡脚。每晚睡前一次，每次15至20分钟，治疗因风寒所致的咳嗽，3至5天即可治愈。2. 治咽喉肿痛，用内艾捣汁，细细咽下。右方用艾叶1把，同醋捣烂，敷喉部。3. 风寒湿引起的头痛、头虫，取细软熟艾1000克，用布包做成艾枕。每天晚上枕用艾枕，有良好效果。经常用艾叶泡脚，容易导致虚火和寒火下引，令身体的上半部分，例如脸部等等出现供血不足的情况，容易出现头晕、头痛的情况，并且脾气也会变得暴躁起来。专家建议，如果是身体寒气以及湿气比较重的患者，每周用艾叶泡脚1次就可以了。往期精彩推荐，点击阅读，欢迎转载评论。早吃3片姜，胜过人参汤。天寒关节痛，生姜泡杯水。2手烟，喝酒熬夜导致肝脏受损。肉片炒贻菜，护肝又解毒。价格低贱的小菜，竟是长寿食物第1名，专降血糖血脂。关节痛、淤血、牙龈出血，这些日常小病，竟是这一物引起的。肾虚引起腰膝酸软，被称为肾之火的栗子要这样吃。